宝宝简笔画，今天我来教大家画一个宝宝简笔画。首先画出宝宝的脸轮廓，头顶的位置画出蓬松的头发，几根线条表现出可爱的刘海，接着画出宝宝的豆豆眼，微笑的大嘴巴，画两个腮红，这样显得更可爱一点。宝宝的手上拿着一个勺子，画出宝宝的围兜，围兜上可以画一点波浪形的花边。接着画出宝宝的身体，宝宝的另一只手上拿着饭碗，完善腿部的线条。一个可爱的小宝宝就画好了，你们喜欢吗？